和田玉吊坠怎么穿绳子？通常我们在购买和田玉的时候，大多都是只有一个吊坠的，并不会自带一根绳子，所以我们在佩戴的时候还需要自己去购买一个挂绳。这个时候就需要掌握一些穿绳子的方法了。首先我们可以准备一根挂绳，然后用一根比较细的绳子穿过吊坠上面的孔，连接到挂绳上，然后将细绳收紧，打出一个十字结，两边的绳线分别用左右两手握住，将左手形成环状，然后右边的线压住左边的，再从下方穿过左边的线圈，最后拉紧线头，然后再反复过来重复一下上面的步骤，一左一右依次打结，打上3到5个左右，再用剪刀剪去多余的线，用打火机稍微烧两下，保证不会脱线就可以了，这样的绳子就穿好了。